澳门的 MCU 零处理器的微小版哦，只有这个六个指令而已啊，所以应该是非常非常简单。那这是它的组合语言和机器码，那要改成输入到 Vlog 里面，要改成机器码在前面，后面用注解的形式。那这个注解可以拿掉，没有关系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整个这个处理器的基本架构，大致上会有这些暂存器，A 累积器，那所有的运算都在 A 里面运算。那还有 SW 是状态暂存器，目前我们只用到前两个位元，就是 N 和 Z 这两个期标。再来是指令暂存器 IR 的前半。前四个位元是 OP 啊，运算位元，后12个位元是 C 啊，是它通常用来做记忆体位置啊，或者是对，就是跳跃的时候也是记忆体位置啊。那如果它当记忆体位置的时候，有时候我们需要用它来取出记忆体的内容啊。那目前这个记忆体的大小呢，最多。就是从000到 FFF，那这总共是多少 K 呢？是000到 FFF，总共应该是64K 吧？44K 啊，4K 而已啊，4K，因为 FFF 只到255吧，然后再乘以四啊，才是1K 啊，然后。再乘以四，就得到这个 F，所以，总共是4K 的记忆体大小。那在一个单晶片里面，4K 的记忆体大小是很常见的，像那个，Arduino 的那个 ATmega 的那系列的处理器，好像也就这么大的记忆体。那这是我们的程式，所以如果你上礼拜没有。看得很清楚，请搭配这张图来看。PC 就是程式计数器呢，它拿来当位置，然后呢，从记忆体里面会取得 NPC NPC 的内容就会是放到指令暂存器里面。取完之后，这个指令呢分成两部分，一部分是 OP 一部分是 C 那如果这个 OP 是像加或载入之类的这种指令的话呢，它就会再去取记忆体，取这两个 byte 的内容，把它合并，然后这个称为 M，把 M 呢记忆体内容抓回来之后，可能会放到累积器里面，或者是跟累积器的内容做相加那这是上礼拜整个程序的架构图。建议各位再仔细看一遍，然后对照这一张图仔细看一遍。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，就现在问。否则的话呢，接下来我们就要把整颗 CPU 30几个指令的版本，就完整的给各位看。那你这个六指令的版本一定要先看懂，才可以看30几个指令的版本。那这是。我们的简易处理器，那这个是现在的迷你版，是现在的六个指令版本。那到这边，完整版这就是30几个指令的版本。中间我们还有插上区块设计的这个版本，这个版本我们最后再讲，因为它其实区块设计的跟指令跟这种流程设计的。设计理念差很多，所以你要理解的话会比较困难。所以这个我们今天最后再讲。今天能够先把这个完整版讲完，然后再来讲区块设计的部分。中间我们还会穿插一个多周期设计和独立记忆体的。